其实我觉得如果到山区的话，我觉得我会在不同的季节去体验一些活动。比方说像我们会到山区，春天的时候，春夏天的时候会去挖笋子，那是一个很棒的体验，因为你可能从小都吃过笋子，你也大概知道笋子是长在竹林里面，可是怎么去挖笋子，怎么去采笋，你可能不晓得。那我们就会安排这样的行程，带游客去山上去体验挖笋的工作。然后像冬天的时候开始产柑橘了，也可以到山上去采柑橘。然后在山区有很棒的生态啊，然后有溪谷溪流啊，很棒的自然的环境。那个体验是可以带全家人去散步的，去爬山，慢慢走一走。那一家人都是在那个很棒的自然环境里面，然后回家的时候顺路可以在山区的路边会有一些阿婆他们自己当天种植的蔬菜采收的，可以买一些高山的这些蔬菜回家，非常棒的一个体验。在三峡来说，我们在比如说甘乐文化这个平台里面，我们会找当地的阿嬷来教大家做昂菇柜，然后不同的季节有不同的体验。春天的时候我们会结合梅树月来做酿梅子，对，所以像在梅树月，明年的三月十四到四月十四号这一个月的时间里面，三峡的艺术家们会动员起来，然后在不同的场域、不同的空间做装置的艺术，做一些艺文的活动。那在那个季节里面来三峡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三峡是非常非常多艺文的一个空间，然后一个场域。那在不同的场域都可以看到不同的作品的展现。那在这个时间去到三峡是很棒的。那我觉得其实三峡很多的活动可以体验，像在夏天的时候也有竹笋季，也有绿茶节等等，那也有蓝染节，所以在不同的季节到三峡可以体验到不同面向的事情。 Hello 各位朋友，要看林俊成请锁定味全 TV。